用20斤礦石和200米銅絲就能做一根世界上最長的亞洲象牙——景泰藍象牙。很多人以為景泰藍是瓷器，但其實它的學名叫铜胎掐絲珐琅。據說在元代沿絲綢之路從阿拉伯地區傳入中國，但這麼拗口的名字當然很難火。而且元朝人可能更喜歡清冷淡顏的青花瓷，所以這個異域濃顏系的珐琅器在當時很難出圈。直到明朝第7位皇帝景泰帝的出現，沒錯，就是那位明朝遷都北京後唯一沒有被葬在13陵的皇帝景泰帝朱祁鈺。如果他也葬過去，現在的13陵就要改成14陵了。這位臨時工皇帝雖然只在位7年，但可能上輩子是個藍精靈。總之，景泰年間的珐琅器藍出了風格，藍出了水平，甚至藍到讓孔雀自卑。所以在清朝末期，珐琅器漸漸流入民間後，人們便把這種藍得發亮、亮中帶彩、彩裡鑲金的東西稱為景泰藍。可能景泰帝自己也沒想到，他最大的歷史遺產不是皇位，而是一種顏色。不過，如果景泰皇帝有版權費收，或許明朝還能再續命500年。看來，明朝不只有神秘莫測的錦衣衛和權勢熏天的東廠，還有從精美洋貨升級為華夏重器的皇家特供奢侈品——景泰藍。銅胎做好了，接下來就是掰絲。為了提升工作效率，通常把幾根銅絲並在一起，用魚鉋膠粘起来，這樣就可以一下子掰出來好幾個同樣的圖案。這是商朝的象，這是周朝的象，這是秦朝的象。看來河南省简称豫並不是空穴來風，3000年前的河南果然有大象。这就是我小時候最崇拜的小孩曹沖，若不是因為他13歲就死了，可能就沒有司馬家的西晉了。所以歷史告訴我們，想打敗領導成功上位，首先要比領導活得久。這是舜帝馴象，這是普賢菩薩的坐騎六牙白象。雖然在獅驼嶺動了吃唐僧肉的念頭，但因為他的老闆是普賢菩薩，只被悟空打了個半死，所以吳承恩先生告訴我們，即便後台再硬，搞事之前也要掂量好自己扛揍不扛揍。掰好的銅絲入爐一燒，再趁熱進水，就能得到乾乾淨淨、根根分明的零件了。接下來就是一場盛大的拼圖遊戲。老師傅常說3分掰絲，7分粘絲。如果掰絲是塑造圖案骨架，那粘絲就是賦予圖案靈魂。即便毫厘之差，最終也可能從胳膊肘子變成胯骨軸子。這是長安城，這是大雁塔。1300年前，唐僧就是從這裡出發的。只是真實的玄奘並不是奉命西行，而是在多次申請去西天拜佛求經，被李世民多次駁回後，無奈偷渡出去的。所以壓根沒有那本叫《通關文牒》的護照，也沒有那件限量版皮膚錦藍袈裟，更沒有頂級保鏢團隊和龍二代坐騎的護送，而是憑着2條11路公交腿，一路單刷打怪升級，歷經99810難，最終從玉門關偷渡出境的。所以騎白馬的不一定是王子，但也一定不是唐僧。
這些五顏六色的小塊塊就是珐琅，可不是19.9塊洗剪吹的那個珐琅。簡單的說，就是一種加了金屬氧化物的玻璃。想得到藍色就加入鈷，想得到白色就加入硒，想得到紅色就要加入更多種更昂貴的金屬，比如金。總之，萬能的元素周期表裡都有，但我也只認識這麼多了。很多時候，珐琅也可以是一種工藝，一種使珐琅釉附着在某種胎体上的工藝。所以從技術本質上講，80年代結婚標配的那種印着大紅喜字的搪瓷洗臉盆也是珐琅，只是胎體的貴重程度和工藝的精細程度完全不同。虽然大家叫它景泰藍，但它不只有藍色，只不過宝石藍是它的招牌色號。就像唐三彩也並不是只有3種色彩，而是因為黄绿白3色是它最具代表性的組合。难怪总是调不对，原来从深到淺的漸變色並不是簡單的同色系釉料混合，還要加入意想不到的顏色。看來景泰藍的藍絕非普通的藍，而是五彩斑斕的藍。景泰藍製作中最像魔法的環節就是點藍，冰冷堅硬的銅胎經過點藍，一下子就變成了有血有肉的生命。但點藍這一步絕非簡單的填色，不僅要讓色彩過渡自然，還要精準預判釉料在高溫燒制後的收縮情況和色彩變化。這是河圖，相傳伏羲就是受這匹龍馬背上的斑點圖案的啟發，畫出了八卦。這是洛書，是最古老最經典的3階幻方，相傳大禹就是根據洛書治水成功的，所以河圖洛書也被視為中國傳統文化的源代碼。這裡是玄奘取經的起點，也是張騫出使西域的起點。為啥要去西域？因為漢武帝想揍匈奴，聽說匈奴隔壁住着一群叫大月支的狠人，和匈奴有世仇，所以打算派張騫去游說大月支，組隊打團揍匈奴。雖然壓根不知道西域在哪兒，也不知道大月支長啥樣，但老闆說績效給夠，所以這趟差必須說走就走。歷經13年，雖然最終並沒有拉到盟友，但張騫的西域購物車卻驚呆了整個長安。也是從那時起，沒見過啥世面的漢武帝不僅吃上了葡萄，還喝上了葡萄酒。張騫也從中國首位外交官成功轉型絲綢之路首波帶貨王。5年後，戰神霍去病大敗匈奴，成功奪取了河西走廊，自此絲綢之路徹底被打通。我們每天都在吃的黃瓜、香菜和大蒜，就是在那個時候沿絲綢之路傳入中國的。所以漢武帝雖然沒吃過薯條，但可能已經吃上了拍黃瓜。還有這個，也是從絲綢之路來的。老北京火鍋的蘸料一定要有這3樣，缺一樣都沒靈魂。就是這個味兒，這玩意兒還不如蘿蔔好吃呢。這就是乾隆皇帝當年用的景泰藍火鍋，只不過我這個是復刻的。如果說川渝火鍋吃的是江湖，是痛快，是沒有什麼煩惱，是一頓火鍋解決不了的，
那老北京火鍋吃的就是羊肉。点燃後的胎體需要送入炉中，经受800度以上的烈火考驗。那些堅硬的礦石粉末在烈焰中融化、流動、凝結，每一次入火都是一場与毀滅共舞的豪賭，是真正的向死而生。经過高溫燒製，釉料會大面積收縮，所以需要退回到上一關繼續點燃，然後繼續燒製，直到釉面與銅絲高度齊平。想要得到一件美得毫無道理的景泰藍，點燃燒藍這一步至少要重複3到4次，甚至更多。原來極致的美從無捷徑，它必須經歷掐絲的禁錮、點燃的積澱，以及一次又一次的烈焰灼燒，方能締造出火中取寶、藍裡生花的色彩傳奇。提起林徽因，或許世人只知人間四月天的浪漫，只知她與梁思成、徐志摩的錯綜情感，但少有人知，正是這位國民女神，不僅把清朝滅亡後一度瀕臨失傳的景泰藍搶救了回來，更以一身才情與執着，為這門沉寂的皇家工藝撬開了通往新生的大門。曾经那抹讓無數皇帝魂牽夢繞的帝王藍，如今已不再是紫禁城高牆內的專屬秘藏，而是化作萬千形態出現在世人面前。它與神舟飛天共舞，與高鐵飛馬為伴。它告訴我們，這華夏大地斑斕如畫卷，穩固如泰山。這盛世正如你所願。